空调真的可以极大的改善大家的生活体验，但是你知道究竟该怎么选对适合自己的空调吗？今天我就带大家好好介绍介绍。如果你喜欢安静又追求健康，那么这款美的净新风空调就是你的天选之机。新风噪音直降28%，给你静谧的生活空间，高效过滤技术，有效过滤花粉、雾霾等脏污空气，焕新整个家。如果你比较关心空调的耗电问题，美的酷省电空调一定是绝佳选择。创新 ECO 加模式，打破传统的8小时的节能时效，升级做到了24小时全天节能。如果家里有宝宝，在儿童房里，也许你需要一台能听懂孩子话的空调。TCL 小精灵搭载高性能离线语音模块，让你的生活更有趣，陪伴孩子健康成长。对于重要的社交空间客厅来说，这台奥克斯静享风空调则更加契合。广域送风配合 UVC 空气消毒器，打造恒温健康的客厅空间。还有些小伙伴饱受空调冷风直吹之痛，相信你会对这台小米新风空调一见倾心。它的柔风功能和天幕风功能，让你和冷风的接触更舒适。少年强则国强，他们是祖国的未来，民族的希望。京东家电空调再次联合美的、海尔、小米、奥克斯、TCL 等，对毕节市织金县第一小学发起了第2次捐赠。京东空调还联合知名设计师，为学校改造了一间合唱音乐教室，用窗明几净守护孩子们的梦想。同时，还为学校的教学楼、办公楼和活动室等共捐赠70台空调，把爱化成风，为师生们打造良好的学习和工作环境。3月29日晚8点，上京东松空调以旧换新，助力公益小学，更有超多大牌优惠等着你，还能以旧换新。家里的老空调，不论年限、品相和品牌，均可参与。有需要的小伙伴们，赶紧行动起来吧！